叶红影之前杀了小女灵儿，深仇大恨，希望厉公公念在我们曾经同朝为官的份上，给我一个为小女报仇的机会。天云兄，今天你就是说破天，我也要带叶红影走。不过，我非常想知道，如果我答应了你，你准备用什么方式和你的爱徒做一了断？我在下倒是有一个好主意。你们江湖上不是经常用决斗的方式来解决彼此之间的恩怨吗？你口口声声说你是一个江湖的人，那么你就用江湖的方式和你的爱徒来了结这一恩怨，如何？什么？怎么，天云兄不愿意啊？我知道天云兄和叶红影之间情同父子，怕下不了手，对吧？不过，你们两个再怎么情同父子，总比不上自己的亲生闺女吧？外人毕竟是外人，我想天云兄也不希望自己女儿的在天之灵不得安宁吧？天云兄，我厉飞鸾也不是一个不通情理的人，我答应你，只要在决斗中叶红影赢了你，我就再也不会过问你们之间的恩怨。天云兄，意下如何呀？厉飞鸾逼我和影儿比武，分明是想借我之手杀了影儿。你这不是逼着我姐夫去送死吗？再说了，他现在傻傻呆呆的，怎么跟他师父决斗啊？阿弟，别胡说八道。厉公公，只要我跟叶红影比武，以后的事，你当真不会插手？哼，厉某言出必行，一言九鼎，我答应你。什么？我怎么能和师父决斗呢？住口！你愿意也好，不愿意也罢，如果你想活着离开这里，3天以后你就要打赢我。好，3天后，厉某必莅临观战。来人，在，带大小姐回去。是。马尚飞就住在这个房间里面。好，谢那我谢啊。告辞了。相公，相公，真的是你啊！哎呦，相公，我都想死你了。我现在是想死我。相公，你干嘛躲呀？相公，你想我了没？我想你想的都快想不起来了。想不起来？马尚飞，你这个没良心的！你信不信我把你骨头给拆了，看你到底想不想得起来？小两口吵架不记仇，你想打他，以后有的是时间打呢。对。哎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们是怎么到这儿来的？我姐姐呢？冬青姐啊，在外面呢，和站桩手说话呢。杨连兄遇害的事，老夫略有所闻。只是老夫现在已退隐官场，消极还乡，根本无力营救令尊。青儿，希望你能原谅战伯伯。冬青明白，冬青从来没有怪过战伯伯。恨只恨当年心高气傲，误信奸贼。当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才知道自己效忠的不是朝廷，而是一个恶贯满盈的奸贼。所以一气之下，折断了那把杀人如麻的宝剑。这就是今天的折剑山庄。战伯伯大彻大悟，我对他在天之灵一定会感到欣慰的。可是如果红影能跟您一样，那该有多好。当初我一念之差，把影儿送进了神机营，成了魏忠贤残害忠良的刽子手。也许是天意，也许是报应。红影现在失去了记忆。战伯伯，难道您就没有办法帮助红影恢复记忆吗？实不相瞒，老夫甚至不希望他想起以前的事。
现在这样对他来说只会更好。晴儿，战伯伯想请你帮个忙。有什么事情您尽管吩咐。战伯伯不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想办法，绝对不能让他恢复记忆。可是冬晴不明白，您说你要是不在了，你要到别的地方去吗？你别多问了，刚才你不是说袁崇焕将军托付你去找顾大人那个铁盒子吗？没错，那个铁盒现在落在魏忠贤的手里。我此次前来，就是想说服红影帮忙夺回那个铁盒。也好，如果能帮助你们夺回那个铁盒，也是帮红影以前做的孽赎罪。可是，我也不知道，红影他到底会不会为了帮助我们，去对付他那个人面兽心的义父？那就要问你了，你从小跟他一起长大，难道你不清楚他是什么人吗？我清楚。战伯伯，难道您真的认为灵儿是红影所杀吗？我不信，因为我了解红影，而且马尚飞跟任院已经找到很多蛛丝马迹，足够证明红影不是凶手。9000岁知道这个噩耗以后，一定会痛心疾首，悲痛欲绝。白发人送黑发人呐！可是长公，您明知道大小姐的死和折剑山庄脱离不了关系，为何？你懂什么？叶红影在9000岁的心目当中，并不比大小姐轻多少。如今，大小姐已经死了。如果叶红影再死在战天云的手上，哼，9000岁，他一定不会放过战天云的。到那个时候，我再出手，一来可以帮助9000岁报了杀子之仇，二来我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坐上武林盟主的位子。姐姐，咱们好长时间没见面了，你都不知道我有多想你。哎，冬晴姑娘，喝口水，我也想你，我都快想疯了。哼，我看你是想死吧。烫。我也想你们大家呀，真希望咱们大家以后再也不要分开了。嗯，我也不想跟姐姐分开。对，我也不想。但是我更希望英雄哥哥也能跟我们在一块儿。叶红影，姐姐，你有好长时间没见到英雄哥哥了吧？你一定有好多话想对他说。走，我带你去见他。师父，如果您不愿意相信我是清白的，那您就亲手杀了我，为小师妹报仇。我绝对不会跟您还手的。没想到我们师徒俩要走到以死相搏的地步。只愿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厉飞暖这个老狐狸就在旁边盯着。再说，他用灵儿的死为借口，我岂有理由不答应？可是灵儿真的不是我杀的，我不是凶手啊！难道你还不明白？不管你是不是凶手，他们都不会放过你。你唯一的选择，一定要全力以赴打赢为师。要不然，不光是你活不了，晴儿跟任院也没有活路。3天之后，为师在藏剑炉等你。师父，师父！战伯伯，战庄主。快走吧。英雄哥哥，战庄主怎么不高兴了？你是不是惹他生气了？我不想惹师父生气，也不想跟师父决斗，
什么？你要跟他决斗？这不开玩笑吗？他是你师傅，你打不赢他的。这个我也知道，可是师傅非要让我跟他决斗。战伯伯应该有他自己的苦衷，不过我也在想，他不会还有别的什么用意吧？哎呀，别想那么多了。英雄哥哥、姐姐，你们好不容易见了一面，一定有好多话要聊。那你们慢慢聊吧，我到那边给你们看着，不让任何人打扰你们。哎，人愿。冬青，你跟我在梦里见到的你不太一样。梦里？那你告诉我，在你梦里，我是什么样子？在我梦里，你是个小女孩，可是眼前的你，眼前的我怎么样？很美。还有呢？你在梦里告诉我，我的双手沾满了鲜血，要我把手洗干净。的确，我希望你的手干干净净的。如果你的梦里真的有我，那你可不可以答应我，以后你的双手再也不要沾满鲜血？以后我的手上再也不要沾满鲜血。那以前我的手上都是血淋淋的吗？以前的事情你就不要再问了。我只是希望以后你的手永远干干净净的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以后我的手一定很干净，而且我一定要证明灵儿不是我杀的。冬青，你可以帮我吗？哎，大侠哥，大侠哥，我求求您救救我，只有您能救我这条小命。马壮士，又有谁欺负你，让你哭成这个样子？说不好是人愿淘气戏弄你了。不是他，小少爷平时折磨我，撑死就是皮肉伤。这回是那个女疯子，她非要我跟她成亲，我要是不答应她，她就取我小命。你是说和冬晴一起来的那位姓曾的姑娘？对，就是她。那女子力大无穷，她的要求我稍没满足，她就对我暴力相向。大侠哥，你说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呢？好，我待会儿去找曾姑娘，好好劝劝她。哎呀，大侠哥，您就别浪费时间了。她犟得很，从来不听别人说话。那你让我怎么帮你啊？想让您教我点武功。教你武功？对，不用特复杂的，简单点就行，就是那种咔咔一下就能摁着那种。这个，大侠哥，你别琢磨了，我求求你了，哎，我给你跪下。好，我答应教你武功，真的。但是你也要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都答应。好，那你要记清楚了。日后如果碰到什么危险，你一定要全力帮助红影，不能让红影跟人愿有任何危险。大侠哥，请您相信，谁要是胆敢伤害他们两个，除非踏着我的尸体。每个角落都找过了，没有发现任何线索。不行，一定要找到证据，才能向师傅证明我的清白啊！先别急，你再仔细想一想，把战灵当天遇害的情形从头到尾的告诉我。是这样的，当时我叫小师妹在这里等我，我刚一出门没多久，就听见小师妹在喊：“大师兄，杀人了！”你刚一出门口，就听到她的叫声，那就说明凶手一定不是从门口进来的，否则你就会遇见。
你怀疑凶手是从窗口爬进来的？你看这个，会不会是凶手留下来的？这个在折剑山庄里面就没有人穿过这种布料的衣服啊！骑兵9000岁，东厂厉公公传来的密信。什么？宗儿他9000岁，立刻飞鸽传书，急告厉飞鸾，无论用什么办法、什么手段，都要以最快的速度把叶红影抓回京师，由我亲自问罪。是。宗儿，你怎么忍心让叔叔这白发人送你这黑发人啊？叶红影，要不是因为你，宗儿就不会惨死他乡。是你让我失去了宗儿，我要让你付出最惨痛的代价。太好吃了，这桌菜太丰富了。但是这桌菜不是我请的。二师兄，你不是不知道我们可没钱啊！你早说你不请客，你看你怎么点这么多啊？虽然不是我请的，但我没说我不付钱啊。大家都到齐了，各位少侠大驾光临，真给厉某面子。二师兄，这厉公公请咱们喝的什么酒啊？嘿，这位少侠说话就见外了。百姓是人，当官的也是人。我厉某以前就出生在寻常百姓家，而且还是穷苦人家出身。这位大人，师父吩咐过，不许我们跟官府打交道。这顿饭我看还是不吃了吧。慢，各位师弟，我有几句话要说。二师兄，今天你到底要说什么呀？4个字：扬名立万。在座的各位都是男子汉大丈夫，我们身在江湖为了什么呢？不就是为了能够扬名立万、光宗耀祖吗？可是各位看看，我们空有一身的武功，却要窝在山庄里当一个山野村夫，你们甘心吗？啊？我不甘心。二师兄说的有道理，咱们几个谁不想像师傅一样，名满江湖，扬名立万？可是这名利，也不是说能争就争来的。师傅他老人家说过，不准我们争名夺利。他老人家的话，又有谁敢不听呢？师傅已经老了，他能管得了我们一时，能管得了我们一世吗？要想光宗耀祖，要想扬名立万，我们只能靠自己，必须抓住机会。现在就有一个大好的机会摆在各位眼前。什么机会？这位东厂的厉公公说了，只要各位师弟肯效忠锦衣卫，就给每个人一个百户的官职，是吧，厉公公？各位少侠，机会不是什么时候都有的。哎，大侠哥，我斗胆的问一句，你刚才已经教我怎么拿剑了，那是不是我就算你徒弟了吧？哼，马壮士，你何必非要这个师徒的名分呢？哎呀，大侠哥，这对我来说太重要了。你想想啊，以后我要是游走在江湖，报上我师傅的大名，哎呀，肯定是跪地上一片呐，多过瘾呐！哼，我们别说这些了，有一件事，希望马壮士可以助老夫一臂之力。师傅，
我绝对不能助您一臂之力，必须2臂，再加俩腿儿。我一定使出吃奶的劲儿来，帮您努一把。那就拜托马壮士，帮我把这拜帖送给我武林中的好友。啊，你们又要煮酒论剑啊？不，我要我的好朋友赶来见证我跟红影的决斗。师傅，这事不用见证，他是你徒弟，您怎么打都赢。谁胜谁负，还言之过早。总之，我希望这些拜帖能早日送到。马壮士，你也应该知道，折剑山庄的周围早就被官兵包围了，一般人不能轻易进出，只有你轻功改式，才能带老夫走一趟。哎呀，看来这么重要的事只有我能完成了。真的有这么严重吗？实不相瞒，我的朋友能不能赶来见证我跟红影的决斗，直接关系到你跟红影，还有人愿跟杨姑娘，能不能平平安安的离开折剑山庄。离开山庄？师傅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拜师您烦，所以找个借口把我支走啊？如果是那样的话，我就不拜师了，我不想离开您。并非老夫想把你们赶走，只是你们不得不走。拜托。战伯伯，站庄主，人员，你们都在啊，正好。麻烦你比武以后把这封信交给红影。战伯伯，您为什么不亲手交给红影呢？还有，您有什么话，为什么不直接告诉他呢？这个，战伯伯，您该不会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们大家吧？不，老夫怎么会有事瞒着你们呢？只是我跟红影要比个高下，我担心万一有什么不测，老夫还有很多话来不及跟红影说，只好写在信里面。站庄主，您又开玩笑了，您怎么可能有不测呢？您是英雄哥哥的师傅，您就是闭着眼睛也能打赢他。要是真有什么不测，那绝对是英雄哥哥。天下事无绝对，拜托，千万要记住，比武以前，这封信不能打开。答应战伯伯。放心吧，战伯伯。太好了，你们都在啊！站庄主好，你们看到我相公了吗？我找了他一整天了，连个人影都没看见。没有啊，我一直跟姐姐在一块儿，没看到马上飞。那就怪了，我问了所有的人，他们都没看见马上飞。会不会他怕我向他逼婚，脚底抹油又开溜啦？这位姑娘，千万不要误会，是老夫请她帮忙办事去了。哦，那办什么事儿啊？哎，反正马壮是不会跑的，比武以前他肯定会回来。哎，站庄主，那你让他给你办什么事儿啊？站庄主，站庄主！哎，站住，艾弟，你就别再烦战伯伯了。他不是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吗？马尚飞是去办事，又不是开溜。对呀，艾迪姐姐。哎呀，你这个小孩，你懂什么？反正我现在已经是有相公的人了，他要敢对不起我，我就扒了他的皮，抽了他的筋，剁了他的肉，然后去喂狗。可怜的马尚飞，看来我对你还算是好的了。就是嘛，艾迪。哎，要我说，你也该改一改对待马尚飞的态度了。怎么改啊？你每天对马尚飞不是打就是骂的，这谁能受得了啊？打是亲，骂是爱呀，老人家不都这么说吗？再说了，我不对他这样，那我对他怎么样啊？信任。有什么点？来人！哎，不用慌，不是刺客，我是来送拜帖的。折剑山庄，没错，我姐。预备，上！快，上！好大一只鸟啊！快射下来！哎，不要射，我是信鸽，看
铁。折剑山庄。对。嘿山庄。师傅，你什么都不用说，你只要记住，明天全力以赴地去比武。您还是不相信我，和其他人一样，认为灵儿是我杀的，不肯原谅我。不，你错了。我知道你跟灵儿的死无关。真的，既然师傅相信我，为什么明天还要……别多问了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可是师傅，还有别的事吗？师傅曾经说过，就算是山珍海味，也比不上我亲手为您煮的一碗粥。我希望师傅吃饱了，明天有精神。放下，出去。师傅，您趁热喝，我下去了。站庄主，可真早啊！厉公公，昨天晚上，厉某一夜未睡，生怕错过了这场龙虎斗啊。站庄主和叶红影都是当今武林1等1的剑术高手，今日一战必定精彩非凡，您说是吗？战梦所知，厉公公武功深不可测，只怕今天让厉公公见笑了。师傅，师傅，是叶红影那个叛徒来了。师傅，让我替你跟这个叛徒决斗吧，我要替灵儿报仇。师傅，让我师傅，让我去，师傅，您让我去吧，师傅。都给我住口！今天谁都不能插手。剑，今天你还是用你这把剑。可是，师傅，厉公公，比武以前，我想请你帮我们见证。见证？怎么见证啊？这里有一份生死状。这场比武，如果我赢了，叶红影无论生死都交给厉公公处置；如果我败在叶红影的剑下，那叶红影一行人等就可以安全离开折剑山庄，离开东山县。站庄主，您这是？江湖规矩，决斗无非是一场赌博，赌博就要有赌注，而这赌注就是性命，你死我活。还请厉公公为我跟叶红爷这场赌命之争做个见证。好吧。既然站庄主如
如此说了，李某那就成全了。那就请你在生死状上盖个手印。朝军，是师傅。厉某已经根据你说的要求把手印按了，还有什么吩咐吗？谢谢李公公，请你们退下。哼，走。你们也退下。是，师傅。亮剑吧。师傅，你我一立生死状，绝对不可以手下留情。颖儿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。你是我战天云引以为傲的徒弟。我真的是您的徒弟吗？你当然是我的徒弟，而且还是我战天云门下的大弟子，更是我一手抚养成人。这碗粥让师父想起了什么？父子情，在师父的眼里，
管什么山珍海味，绝对比不上这碗粥。原来师傅是以自己的性命换我一命。没想到我们师徒俩要走到以死相搏的地步。只愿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3天之后，为师在藏剑炉等你。大侠哥，郑庄主，这是怎么了？按照你的吩咐，我把各路掌门全请来了。好，灵儿，你过来。师父，叶红影，你先杀灵儿，又伤师傅，你还有没有人性？姚北，师父，你这个鸟人，他是你师傅，你居然敢杀他！我跟你拼了！马上回，我！不能怪你大师兄。大侠哥，你说大师兄什么意思啊？我传译给你，你就是我的关门弟子。这把剑，就当做是我送给你的信物。谢师傅。战伯伯，您这是何苦呢？师傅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您这么做，徒儿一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。错不在你，姚北。徒儿在。为师走了以后，你在大厅牌匾后面把那个锦盒拿出来，当着各派掌门宣布新的庄主是谁。不要，师傅，你没事的，你肯定会没事的，师傅。我很快就会看到灵儿了，我想她。来人，将叶红影等一干反贼给我拿下！是。慢着，李公公，你言而无信。我们立了生死状，我现在打败了叶红影等，他们应该可以平安离开了。战天云，你果然是只老狐狸，走了一手妙计。你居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让我做你和叶红影的证人，你还用自己的一条命换来这几个狗贼多活几天。好，妙招啊！李公公，今天所有各派掌门都齐聚在折剑山庄，如果你背信弃义，违背约定，我看各派掌门都不会服你。对，你不能言而无信啊！不能言而无信的，不能言而无信，不能这么说呀！啊，不然我们哪会服你的？战天云，你狠！婴儿，师傅，为师扪心自问，你姐尽了为师为父的责任。为师对你所能做的就这么多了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战伯伯，战庄主，师傅，各位师弟，我们不能放过这个叛徒。给师傅报仇！慢着，请大家冷静一下。战伯伯并非红影所害。事实摆在眼前，你还想狡辩？叶红影，
受死吧！师父如今尸骨未寒，一定不愿意见到你我反目。等安顿好师父，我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这封信是战伯伯要我交给你的。我儿红影，切莫责怪自己。死在你的手中，对为师而言是一种解脱。错不在你，错在为师。当初不该把你送到神机营，害你沦为奸人所利用的杀人工具，做了太多无法弥补的错事，却还自以为自己是个尽忠尽孝之人。这也就是为什么为师不愿意你再想起过去的原因。之前，为师教你做个忠孝两全的天地男儿，可是错了，真的错了。你尽忠尽孝，弄错了对象，都是为师害了你。所以，为师只有以死赎罪，以自己的死换你一命。东厂奸贼逼我将你绑缚诵经，否则便叫折剑山庄鸡犬不留。我不忍看着其他人受你的牵连，更不忍心看到你死。为了救你。为了救折剑山庄上上下下几十口人的性命，所以，我只有以自己这条命来保住所有的人。过去你真的错了，为师希望你真心忏悔，真心赎罪，更盼你能保护好忠臣的遗骨，帮助东庭完成袁崇焕将军托付的使命。原来过去我杀的都是不该杀的人。战伯伯让我把这封信给你，就是希望你能够明白他的一番苦心。师父用死让我看清真相，这代价也太大了。你和叶红影之间，不是他死，就是你亡。只有他死了，这锦衣卫千户的职位，还有折剑山庄庄主的位子，才是你的。他不死，你还请长公明示。哼，自己的事情还是自己想办法吧。长公，我们几个师兄弟加在一起的武功，也不如叶红影。我听说，你们折剑山庄有一套威力无比的盘龙剑阵。说实话，我真的想看一看，叶红影的听涛劈浪和盘龙剑阵，到底孰强孰弱？不瞒长公，这套盘龙剑阵也是叶红影所创。不过，我还听说你们这个盘龙剑阵威力无比，至今无人能破，所以你们师父不让你们轻易使用，就连叶红影至今也没有找到破解阵法的破绽，不是吗？我们要尽快离开这里，避免节外生枝。虽然我们要离开这里，但是战伯伯所做的一切却令我一辈子难以忘记。师父以死来赎罪，用自己的命换我的命，这代价也太大了。不行，师父到死都没有找到杀害小师妹的凶手。大师兄，你们先走一步，我要回去找到凶手，告慰师父在天之灵。哎，事情也要分个轻重缓急。艾迪说的没错，
我们得先完成袁将军的使命。好奇怪呀，马尚飞，你刚才怎么叫英雄哥哥大师兄，不叫他鸟人了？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的道理你不懂吗？师傅就是爹，爹让我叫他大师兄，我就得叫他大师兄，不听爹的话就成叛徒了。叶红影，你要去哪儿？今天我要替师傅清理门户。各位师弟，请听我说。不要叫我们师弟，你杀了师傅，我们早已与你恩断义绝。哎，各位师兄，我们都出自同一师门，大家别伤了和气。闭嘴！你要再多管闲事，连你一块儿清理。哎，你这人怎么说话呢？什么清不清理的？你把我相公当什么了？切！各位，战伯伯和红影已经签过生死约，如果他赢了，就让我们离开东山县。你们如果再做为难的话，难道就不怕天下人耻笑你们折剑山庄言而无信吗？言而无信。好，你们看看那是什么？现在你们已经出了东山县界，把你们缉拿归案，不算我背信弃义。缉拿归案？把我们缉拿归案是官府的事儿，关你们什么事儿啊？好，那你们就看清楚。锦衣卫，哎，我说各位师兄，饭可以乱吃，路可以乱走，玩笑不能乱开啊！我们都是折剑山庄的剑侠，怎么能纯这身狗皮呢？哎呀，快脱了！放肆！我乃锦衣卫千户，你们赶紧束手就擒，否则别怪我剑下无情。师傅尸骨未寒，你们竟然立刻投靠了锦衣卫，对得起师傅吗？对不对得起师傅不用你说，我心里清楚。你们退下。布阵。是。盘龙剑阵，难道你们忘了这剑阵是谁创的？今天我就想让你看看，是盘龙剑阵厉害，还是惊涛劈浪厉害？你们都不记得了吗？小时候是我教你们的武功。可是你杀了师傅，我们便与你有不共戴天之仇。各位师弟，算我最后求你们，放我们过去。让你过去？可以。除非你把我们都杀了，否则你插翅难逃。
既然你们什么都知道，我也就不隐瞒了。不错，灵儿就是我杀的。灵儿，大师兄，杀人了！大师兄，杀人了！真没想到，居然是你！你对得起师傅吗？他对得起我吗？我伺候他那么多年，他不让我争功名也就算了，连庄主的位置他也不给我。他心里只有你这个大徒弟叶红影，我算什么？你一回来，就把属于我的全都给抢走了。你错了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要跟你争什么。我错了，我想功成名就，我想扬名立万，我怎么错了？你是千户大人，你是9000岁的义子，你可以名满江湖。叶红影，我并不比你差。要是战天云肯帮我，我早就出人头地了。到现在你还不悔改？有你这样的师兄，我真是祖上缺德。我替师傅清理门户。不可以，毕竟我们是师兄弟。可是他坏事做绝了。我会废了他武功，让他反省忏悔。如果你真的拿我当大师兄，留条后路给他。我的手！断了你手，留你一命。希望你真心悔过，别让师傅和灵儿死不瞑目。我的手！叶红颜，还我手！皇上，现在边关告急，您就不打算派兵增援辽东吗？并非朕不愿派兵，实乃朝中亦无可用之兵啊。如今关中饥荒，西北和中原各地流贼趁乱而起，为了赈灾平乱，各地守军已经疲于奔命了。真是外患未平，内忧又起。提起这内忧，微臣以为，归根到底，都是那魏忠贤滥用自己的亲信，他们贪赃渎职，鱼肉百姓，才使得天下怨声四起，哀声载道。爱卿说得对，魏忠贤就是危害天下的祸根。皇上可有良策？臣等定当肝脑涂地，在所不辞。朕若有除奸良策，又何必坐镇愁城呢？你看满朝文武，说真话的人少之又少。但是朕知道，这里面不乏有忠义人士，所以朕因盼爱卿联络这些有志之士，共襄盛举，将奸贼一网打尽。我杀了灵儿，丢了我的右手，可是再也没有人能跟我争这庄主的位子，谁也别想跟我争，这都是我的。待我战天云退位后，江永北接任庄主之位。什么？竟然是传位给我！我费尽心机，不惜放弃一切，甚至杀了最爱的灵儿，断了右手。没想到到头来，我想得到的一切，原来早已是属于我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我所做的一切都是白费的？
为什么耍我？你为什么要耍我？啊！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叶红影真的不顾师徒之情，亲手杀了他的师父战天云？9000岁，卑职亲眼所见。他不但杀了他的恩师战天云，而且他的那些师兄弟们因为投靠了锦衣卫，结果都被他打成重伤。可是他这么做，到底是为了什么呢？难道本座最担心的事情，终于还是发生了？本座曾经给他机会，让他回来解释一切，甚至不愿把方宗的死怪罪到他的身上。难道他这么做，是为了告诉本座，我们之间的父子之情就此决裂了吗？不会的，他所拥有的一切，都是本座给他的，本座对他是有恩的，他绝对不可能背叛本座。9000岁，您可别忘了，叶红影也是战天云一手拉扯大的，可是到头来他却落得个……请恕卑职直言，您一直认为叶红影是一条忠心耿耿的狗，从现在看来，它不是狗，它是头狼，而狼是喂不熟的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它就会反咬你一口。那些有恩于他的人，反而成了他的口中美食。战天云就是个例子。当初潘如真以蜥蜴、马蛇子为例，提醒本座提防叶红影，但是本座实在是不愿意相信他会背叛我。叶红影，你现在到底在哪里呀？9000岁，据卑职所知，目前叶红影和老贼顾县城的孙子混在一起。您别忘了，姓顾的那个孽种身上还藏着个秘密呢，万一落在了那些想对付你的人手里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哼，想跟我斗，他还嫩了点儿。本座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。你应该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是，卑职这就去安排。别紧张，你的手是干净的。我的手真的是干净的吗？小少爷，下雨了？没打雷呀。哎呀，
怎么摊成这么个女的呀？力气大也就算了，这呼噜打的，她还打呼噜。哎呀，哎，哎，哎。哎呀，我不得不出狠招了。哎，哪儿去了？原来你每次杀人之后，都会梦见自己的双手沾满鲜血。是，我每次做的都是相同的梦。这么说，你还是个有良知的人。以前呢，我一直认为你是个冷血无情的人。你说的没错，我的确是冷血无情。众师弟与我一起长大，我却把他们打成重伤，甚至还断了姚北一只手。这不能全怪你啊！你二师弟他作恶多端，投靠了东厂，害死了小师妹和魏姑娘，连你师父的死都跟他有关系。你砍了他一只手，对他来说已经算是轻的了。至于你其他的师弟们，他们违背师训，投靠锦衣卫，如果不教训他们一下，只怕会有更多的忠良义士遭到他们的危害。别说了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我。小师妹和方宗的死，我脱不了干系。还有师父，师父是因我而死，若不是因为我，他们都不会死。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战伯伯是想用他的死，让你看清楚一切，换回你的良知。我知道战伯伯的死对你来说打击很大，如果你真的想忏悔，真的想赎罪，就请你跟我们一起保护好人院，保护好其他的忠良义士，不再遭到奸人的陷害。我该怎么做？我要你帮我们夺回那个铁盒，联络朝中的忠臣义士，一起扳倒魏忠贤。义父对我有恩，我不能反过来与他作对，我不能。难道你真的想做一个不忠不孝的千古罪人吗？我不是罪人。我知道，你想做一个忠孝两全的人，可是你效忠一个被奸臣把持的朝廷，那是愚忠；你为了一个为祸天下的人尽孝，那叫愚孝。别说了，难道你还相信魏忠贤吗？难道郑伯伯的死还不能让你清醒吗？我让你别说了。放心吧，师父不会白死的。在大是大非与个人感情之间，我知道该选哪一个。我会帮你拿到那只铁盒的。娘，我想去找爹玩。等等，乖，再等会儿娘就给你买条布，做件花衣裳啊。那你赶紧买，买完了咱和爹一起回家。好，那你在这等我，不许乱跑啊。嗯。慢走啊！慢走慢走。这个玉兰赤粉铺的胭脂水粉不错，9000岁一定会喜欢的。我们带点回去。是。请你把竹蜻蜓还给我。这个是你的。你知不知道，你的竹蜻蜓把我打到了，我受伤了，很严重的。我刚才不是故意的，请你把竹蜻蜓还给我。好吧，还给你。奶奶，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许随便和陌生人说话，你怎么就是不听呢？我刚才不想和他说话，可是竹蜻蜓打到了他的身上。冠爷，对不起，孩子不懂事，我给你赔礼了。纪莲，娘，那个人在叫你呢。不，你听错了，没人在叫娘，快走吧。纪莲，你等等。